下面开始讲解。我们屏幕提示设备未进入自动售卖状态的一种操作方法。当屏幕代码显示 2.2xx 时，我们需要先解决第一个2，直接把这里的手动切换为自动，那么第一个2就会消失。第二个2的话，就是里面的一个制冷本体的模式没有切换为自动模式。这个模式我们需要直接切换为自动，缸内需要添加完奶浆才能切换为自动模式。这样屏幕就恢复正常的一个显示状态。